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先检查自己麦克风是否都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诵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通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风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黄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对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灭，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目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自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秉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知我不能，罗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虎神清功夫高，貌翠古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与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中不宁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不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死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亦空，说亦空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焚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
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侃侃，假扰不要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枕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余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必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夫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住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把雷，即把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瞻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月摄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以若虚空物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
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末得。末时说，说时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立中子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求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通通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更尤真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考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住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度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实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
玻璃荧光针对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四世供养感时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古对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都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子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快真说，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大象不游于附近，大物不居于小节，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方王豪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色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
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石头头在头上头四头头六头七头八头九头10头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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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后学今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各位前贤晚安。